那正在深夜里宛如电锯伐木般的呼噜声，60到90分贝，差不多是一台全负荷运转的柴油割草机停在你枕头边，既不是睡得香的勋章，也不是声带在主动发声。打呼噜是人类的呼吸道在夜里闹的一场气动弹性共振事故。为了说人话和直立行走，人类在呼吸道结构上做了激进的妥协，结果这根通风管道到了夜里特别容易塌成一个失控风洞。先说物理机制，咽喉通道变窄时，为了维持通气量，空气流速必须往上飙，流速越快，管壁侧压就越低，周边那些没骨头撑着的黏膜、悬雍垂、软腘、扁桃体窝会被这股负压瞬间往里吸，通道越窄，流速越快，流速越快，吸力越强，恶性循环。当高速气流硬穿过这层被吸紧的黏膜缝隙时，软腭和悬雍垂就像暴风雨里扯紧的旗帜，开始高频机械拍打，每秒钟几十次到上百次，啪啪地撞向咽喉壁。这种震颤不会直接散出去，它会钻进人体自带的声学共鸣箱，由咽腔、口腔、鼻腔构成的海姆霍兹共振器。微小的黏膜震颤被腔体层层放大，发出轰鸣。但人类为什么会变成整个地球上打鼾最严重的物种？因为演化树上，我们同时点亮了直立行走和复杂发音这2项天赋，却把呼吸道的安全性降到了最低。你看其他4足动物，它们的呼吸道接近水平的直线管道，气流沿直线平稳穿过，喉头位置极高，慧眼常年搭在软腭上方，形成软骨互锁的密封锁扣，鼾声在它们中间几乎听不到。人类的结构完全反过来，脊柱与颅骨垂直，呼吸道在咽部形成了一个90度的直角转弯，气流在转弯处剧烈湍流，阻力指数级上升，喉部大幅向下悬垂，软腭与会咽彻底分离，腾出巨大的共鸣空间。代价是中咽部变成一段没有任何骨骼支撑的软质充气软管，加上脑容量膨胀，加上熟食，下颌骨剧烈退缩，面部趋于扁平，庞大的舌基被挤进狭窄的咽后部，平躺时舌根极易形成坠机滑坡。这一整套柔性悬挂系统全靠肌肉拉锁维持张力，白天神经系统算力充足时运行良好，一旦进入睡眠待机模式，这套吊桥随时可能塌方。进入睡眠后，脑干呼吸中枢输出给咽喉肌肉的电冲动断崖式下跌，克舌肌、腭翻张肌这些关键扩张肌的张力降到冰点，尤其在 REM 睡眠，也就是做梦阶段，大脑会启动全身骨骼肌的强行失能锁，防止身体跟着梦境乱动。咽喉周围这10几块扩张肌肉，一块都不放过。呼吸生理学里有个量化气道稳定性的核心指标，叫咽腔临界关闭压。正常人这个数值是极低的负值，意味着吸气产生大负压，气道也不会完全闭合。而对于气道狭窄、咽部脂肪堆积、舌体肥大的人，这个数值会无限趋近于0，甚至转为正值。只要吸气产生微小的气流负压，管壁就会瞬间被吸贴在一起，机械性封死。到这里，良性打鼾和系统性灾难之间只差一步。当气道从部分受限振动恶化到彻底真空闭合时，身体会触发一系列破坏性代偿反应。死寂阶段，呼噜声突然消失，气道被完全吸死，患者胸腹部剧烈起伏，用力挣扎，但没有一丝气体能进出肺部。这一过程往往持续20秒到1分钟，甚至更久。血氧同步断崖，肺部气体交换停滞，血氧饱和度从正常的98%骤降到80%、70%，甚至更低，相当于毫无防护的情况下，瞬间被扔到海拔5000米的雪山之巅。二氧化碳严重蓄积，血液急剧酸化，颈动脉体和脑干的化学感受器拉响生命最高警报，大脑调动肾上腺素狂飙分泌，强行把心脏功率拉满，血压飙升，心率暴增，脑皮层被从深度睡眠里电击唤醒，大脑重新夺回肌肉控制权，神经脉冲瞬间激活颌舌肌。患者伴随着一声如溺水者般的巨大倒抽气或呛咳声，猛烈冲开气道。这种恶性循环一夜能重复几十次乃至上百次。
患者主观上以为自己睡了一整夜，但大脑被微觉醒撕得支离破碎，深度睡眠和快速眼动期完全被剥夺。长期的夜间间歇性缺氧会对全身血管内皮造成持续损伤。几年下来，有人倒在心梗手术台上，有人血压再也压不住，也有人记性越来越差，脑子转不动，整个心血管和代谢系统都被拖下水。现代医学针对这场气动力学和解剖学交织的缺陷，开发出了几种反向力学干预手段。第一个，气动夹板，也就是 CPAP 持续正压通气呼吸机。它通过鼻罩向呼吸道内部持续灌注微正压气流，在气道内壁人为构建一个看不见的空气气压柱，强行对抗吸气负压与重力，把塌陷的软组织从内部撑开。目前最纯粹、最有效的物理逆转方案。第二个，下颌前移矫治器，它通过定制的咬合装置，在睡眠时把下颌骨向外拉几毫米。这套物理位移用杠杆原理强行把舌根和会厌向前拖，直接从几何结构上拓宽咽后间隙。第三个，物理矢量重构，也就是改侧卧，把睡眠姿势从仰卧改成侧卧，把重力从向咽后壁垂直下压的闭合力转化成沿水平方向的侧向力，舌根后置的机械压力大幅减轻。所以你看，打呼噜不是深沉睡眠的象征，它是人类在演化征途上留下的呼吸道结构硬伤，在夜间重力与神经断电的双重压力下发出的机械过载警报。